今天我们房屋修缮的列车开到2个地方，一个是南区盐城路现在我来到我们关田区的南部的三结义刚好今天2个施工的团队都是我们饮水施工伙伴。那南区我们的盐城路的部分是做浴室里面的瓷砖跟地板的部分。那南部地方，南部的关田区的南部是我们做相关的泥做的部分，包括房间、卫浴设备，包括房屋，因为我们大批土起来，那个缝必须要把它补满的部分。当然我们这样一个关田区南部这个修缮服务，这个房屋都搭下来的。那独居老人里面根本如果下雨就没有办法住的部分，那我们就启动房屋修缮。第一个先拆除完了之后，上个礼拜我们的基础口把它完成，给它开始做泥做的部分。当然这也是我们元旦的3天连续假期，但是咱志工伙伴还一样要赶快赶，所以市长特别拜托志工伙伴，2个案都一样，要农历过年都要完成，所以大家都蛮这样的一个尽责的希望把它完成的部分。刚好因为农历过年去年一样，因为刚好都遇到有服务案，市长都拜托这些志工伙伴，因为咱的习俗农历过年能够把它完成，让它一个房屋就这样的一个居住环境非常优质的居住环境能够好过年的。